行政院林院长、考试院吴院长，还有我们今天在座的我们很多政党的主席，我们社民党的陈主席、民国党的徐主席、立党的梁主席，以及台湾团结联盟党的刘益德刘主席，还有今天参与我们年金改革委员会全国大会的所有的成员，还有我们关心年金改革的全国的同胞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我相信各位都知道，这几天副总统已经召开记者会，用负责任的态度提出年金改革的草案，作为国是会议讨论的基础。这个草案是历经了年金改革委员会20场的会议，以及4场的分区会议，并且广泛的收集社会各界意见之后完成的。草案所体现的是一个稳健改革的方案，不强求一步到位，而是用逐年渐进的方式，让冲击降到最低。包括让18%优惠存款走入历史，调降公教所得替代率，订定基本生活保障，渐进式调整税率，提升基金管理效率，以及建立政府挹注基金裁员的机制。另外，党职并公职、政务官年资并计、事务官年资等不合理的设计也要做处理。那么这些作为有一个重点，就是要让台湾的年金制度成为政府付得起、退休领得到、现在领得到、未来也领得到的永续的制度。我很期待各位能够透过今天的会议提出宝贵的意见，让这个制度可以更加的健全。这段时间以来，有许多不实的消息在散播，也有 LINE 上面的谣言，甚至有些主导会议进行的事情。不过这些都不可能减缓改革的进程，改革一定要如期的进行。很多人会问，为什么改革年金制度要开这么多的会？这是因为我们检讨了过去改革失败的原因。过去的改革缺乏社会的讨论，这一次在政府正式提出最后方案立法院审议前，我们希望透过扩大参与的方式，让社会利害相关人的代表都能够好好的阐述意见。年金破产的危机是经过数十年累积而成的，用半年多的时间归纳问题、提出方案，这样的过程不仅是值得，也很有必要。我相信许多年以后，当台湾各界回过头来看这几个月，我们会庆幸自己熬过了这个过程。这样的过程有两个重要的意义。第一，我们让社会更了解年金改革的内容和重要性。过去即使多数人支持改革，但是因为制度过于复杂，很多人并不了解这个制度所潜藏的种种的问题。现在年金制度的危机终于被摊在阳光下，让我们更了解到改革的重要性跟急迫性，同时也加强了我们改革的决心。第二，是要让改革的方案更具体和合理。打从一开始，我们就不认为年金改革会议是一言堂或是政令宣扬。不同立场、不同的主张一定会有所争执，会议过程也一定会有些吵吵闹闹。但是我们因此听见了不同的声音，也让各方的意见都能够融入改革方案里面。像是军人退休制度独立处理、警消及中小学老师退休年龄的例外设计，还有目前采取的渐进原则，以及设定老年基本生活的楼地板保障，这些都是一次次会议之后所得到的珍贵的成果。我知道今天总统府外面会有一些人抗议，大家的利益受到影响，觉得不满，这样的心情我可以体会。但是只有永续的年金制度
才会让所有人都能够领到年金，包括在抗疫的朋友，还有你们的下一代。四年前，同样是一月，就在这个地方，马前总统向社会强调年金改革的迫切。他说，年金制度是一个自助与互助的制度，并不是只是你的年金或我的年金，而是我们的年金，也是我们子孙的年金，更是不能倒也不会倒的年金。可见，年金改革不是蓝绿的问题，也不是政治的竞争，而是为了国家未来长治久安，不分党派的领导人都必须要做的事情。就算再困难，年金改革也一定要做，这是马前总统的宣誓。很遗憾，我们前一个政府的年金改革最后没有成功，但是现在台湾经不起再一次的失败，我们一定要成功。越晚改，改起来就越痛。在这里，我诚恳地呼吁所有的国人同胞，仔细看看现在所有提出来的草案，我相信大家会发现，这不是霸凌某些职业别，更不会让大家活不下去。这是温和渐进的改革，是各退一步，世代互助的方案。其实社会上有很多退休的军公教的长辈，愿意牺牲小我，共体时间。也有年轻的公务员希望年金的制度不要破产，能够永续。我要特别感谢他们对年金改革的支持。全体国民对退休后生活安定的期待，是政府不能回避的责任。改革之后，年金制度会走出破产的危机，保持25年左右的财务的稳健。我也要再一次的强调，我希望未来每5到10年。台湾就定期检讨一次年金制度，这样才会确保世世代代台湾人的退休安全。年金改革现在不做，马上就会后悔。为了台湾，我们必须一起承担。会议就要开始了，希望各位在讨论的时候能够聚焦，因为台湾的未来在我们的手上，我们聚焦，台湾的未来就能聚焦。拜托各位，谢谢大家。